小 S 结婚后育有三个宝贝女儿，其中大女儿徐熙雯跟随妈妈的脚步进入演艺圈发展，平时也经常会在社群平台和粉丝分享她的日常生活照。最近她就在 IG 晒出多张私下穿搭美照，吸引众人关注的视线。只见她脸上化着淡妆，留着一头中长发发型，绑着俏丽的丸子头，身穿白色衬衫中空装，搭配高腰设计的黑色宽版长裤。她做出各种多变的姿势和表情摆拍，除了摆出高冷表情展现酷帅的一面，其中一张照片她闭上双眼露出微笑，直接萌翻大批粉丝。网友大赞这些照片都好美，还有人觉得她好像韩国女星金高银，在网上掀起热议。